扣啊，大头，但是他把我推倒，我的帽子就不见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那是下雨，他是第九场。啊，对，我说如果都要戴着的话，我觉得不用戴啦。不用，那不要戴了。就你们就直接这样扣着，那可以帮我弄，可以帮我弄乱一点吗？你头发乱戴，那我可以弄乱一点。你知道怎么弄乱？戴他蛮乱。好，反正就是等一下，就是还是我可以现在去理一下光头。